第一次过来爬河蚬子，一爬居然爬了这么多。今天跟我大姐来挖河蚬，听说这边有人挖了100多斤，我们也过来试试看。这里会不会有蚂蟥啊？这个是咸淡水交界，不会有蚂蟥的，蚂蟥怕盐。我们来看一下第一把有没有。这个泥，有哎，刚才黄色的那种就是，这就是蚬子，黄蚬子。他们说这个肉白白的很好吃哦。不少呢。真的好漂亮哦。还挺多的。要是这些石头是就好了，3、2把就可以回家了。这边好多人在挖，用手挖的也有，用电风扇盖挖的也有。而且他们挖了好多。大个吗？大个。你看我挖的都是这种中中的。他们有的跟车篓一样那种那么大个哦。是啊。反正你在那有吗？那我本来几挂机啊。干啥呢？那有没有？哇，多啊！多不多？多。这样挖下去，很快我就挖到100斤了。你现在要担心的是，回去想一下怎么吃。跟我们在家里洗螺是一样的吧？我拖到上面倒，一爬这么多河蚬子，哇，是真的好多哈。是啊，感受到了丰收的喜悦。小个的不要，给它长。哇，弄不起来。转一圈回来就这么多。这里的水真的是咸的耶。也不算很咸，咸淡水吧。不少了啊。是。把这里挖几挂机啊？这块多又大。够吃了。多了都有了。可以了，不知道好不好吃。它那个大个的好像牛齿螺。是啊，真的好像。
先吐一个晚上再吃。吐了一晚上的沙。昨天下好大的雨哦。是啊。今天我们拿来炒瓜皮。早上听见17叔说这个是黄金鲜，黄金鲜啊，这么好听吗？我还以为是牛屎。放3根辣椒。OK， 还挺漂亮的。那个肉很像扇贝肉哎哦。嘿嘿。还挺鲜甜的。它不像那个牛屎螺。你看它这么大个都没有那个黑黑的，是不是？反正你心里已经认定它是牛屎螺了。分号。剩下那一些全部分给邻居他们。分点给他们尝一下。哎呦，我给你这样啊。还蛮好吃的，有点韧劲儿，有点鲜甜的。主要是这个海螺大。叫我剥多一个给他。